上个月在中立的中央大学前出现了一个会同时亮起圆形绿灯以及箭头绿灯的红绿灯。当然这一种特殊的红绿灯出现之后，不少的驾驶人就问说，到底我现在是能走还是不能走啊？欢迎来到企鹅交通手札。其实这种圆形绿灯及箭头绿灯同时亮的状况，中立已经不是第一个案例了。早在2019年的时候，台南及云林斗六就已经开始设置这种特殊形式的红绿灯了。当时甚至也有新闻特别采访，告诉大家只要看到圆形绿灯就可以直接左转了，不需要等到左转灯亮。但是两年过去了，斗六的同样一个路口，还是很多驾驶人不敢在圆形绿灯时直接左转。或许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中央大学前的路口改成这种特殊形式的红绿灯时，桃园市交通局还另外在旁边挂上16字真言，对向红灯放心左转，对向绿灯小心左转。当然也被批评说，难道是要训练驾驶人速读吗？不过啊，可别以为只有台湾有这样子的问题，在美国也有这种圆形绿灯跟箭头绿灯一起亮的状况，旁边同样挂了一个牌子，不过他们写的是左转请礼让，当然写的是英文啦。但是这个左转车到底是要礼让谁咧？在这边要先来简单讲一下实像这个东西。所谓的实像，指的就是在一个有红绿灯的路口，不同的号志布局状况，当 A 路亮绿灯 ，B 路亮红灯的时候，这就是一个实像。换成 A 路亮红灯 ，B 路亮起绿灯的时候，这就是另外一个实像。最原始的红绿灯，同一条路的两个方向会同时亮起绿灯。所以说，在靠右走的国家，像是台湾，左转的车子必须在对向没有车通过的时候才能转弯。虽然实物上还是很多车子根本就是照样转啦。后来随着经济逐渐发展，马路越盖越宽，车子也越来越多，左转车就成了很大的问题。毕竟对向的车子有时候根本就多到左转车找不到空隙啊。难道说要直接禁止所有车子左转吗？所以说在这样子的状况下，有着箭头的红绿灯就跟着诞生了。随之而来的啊，就是不同的实像设计。在实像的设计上，通常会有两个原则。首先先讲保护实像，指的就是当绿灯亮起时，不会遭受到其他方向车流的干扰。最经典的案例应该就是行人保护实像了。在这种实像，路口所有的车子都不能移动，只有行人可以通行。而另外一种常见的保护实像，则是左转保护实像。通常这种实像会搭配箭头绿灯，而对向的直行车是不能通行的。所以说在保护实像的状况下，不同方向的车流，甚至是跟行人之间，彼此不会有动线上的交错，会有着比较高的安全性，但相对的就是会降低路口的效率。再来是全移实像，通常这种实像设计的路口，会亮绿灯的只有一颗圆形的绿灯而已。看到这种绿灯，代表的是所有方向都可以走，不管你是要直走、右转还是左转。不过如果要左转的话，千万要记得先注意对向有没有其他要直走的车子。也因为这种实像没有受到保护，所以车流动线上会有些许的交错，一旦发生车祸了，转弯的车子要负担比较大的肇责。回到刚才美国的例子，牌子上挂的左转请礼让，指的当然是要礼让对向的直行车咯。因为在圆形绿灯的全移实像之下，对向可能也正在绿灯，如果对向的车子真的太多，让你找不到空隙左转的话，那也不用担心。有没有发现圆形绿灯的左边还有一排号志呢？那个就是左转箭头会亮的地方。当左转箭头绿灯亮起，实像就从全移变成了保护，这代表的是对向车道已经亮起红灯，不会再有其他车子出来，这个时候就可以放心的左转咯。但是呢，不要以为美国的红绿灯这么简单而已。众所皆知的是，在美国不同的州可能有着不同的法律规定。在宾夕维尼亚州就出现了一种会一直闪黄灯的左转箭头，他们把这个叫做 FYA Flashing Yellow Arrow， 意思就是一直在闪的黄灯啦。这代表的是你拥有通行权，但不是绝对的通行权，听起来好像有点绕口对吧？其实就是另外一种权益事项啦，可能也是怕用路人看不懂，
这种红绿灯旁边一样挂了一个牌子，写的是闪灯时左转请礼让，告诉你在闪黄灯的时候是可以左转的，但是一样要注意对向有没有其他的车子。其实就跟前面所讲到的圆形绿灯是一样的概念，只不过多加了一个闪黄灯，提醒用路人现在对向车道的号志状况。接着把镜头拉到台湾人最熟悉的日本，日本的车子是靠左行驶的，所以说在台湾常见的左转车问题，到了日本就会变成右转车问题。日本的红绿灯一般而言是放横向的，不过有一些路口会多出下排的号志，是专门用来亮不同方向的箭头。当只有一排红绿灯的时候，代表这个路口只有全一实像的设计而已，会亮的灯当然就只有圆形的红灯、黄灯跟绿灯。但有两排红绿灯的时候，代表这个路口可能有保护实像的设计。比较常见的状况是下排只有加挂最右边的灯，显示的就是向右的箭头。当上排的圆形绿灯亮起时，同样可以右转，但要注意有没有对向的车子。如果一直找不到空隙右转的话，也可以等到箭头绿灯亮起时再右转。当下排加挂不止一颗灯的时候，代表这个路口可能没有全一实像的设计。在这样的状况下，上排的圆形绿灯可能永远都不会亮起。当直行箭头、左转箭头跟红灯亮起时，表示这个实像可以直走跟左转，但是绝对不能右转。要右转的话，一定要等到右转箭头亮起。其实解读方法也很简单，就是红灯是大原则，而下排的箭头是淡疏，意思就是原则上禁止行走，但是允许往箭头亮的方向行驶前进。不过千万不要以为事情就这么的单纯，在日本还有一种特殊的实像，是三个方向的绿灯箭头跟红灯会同时亮起来。可别以为这是红绿灯坏掉了，这只是要告诉驾驶人说现在是保护实像，对向不会有任何车子跑出来啦。看过这么多奇特的红绿灯，相信大家以后在通过中立、斗六以及台南的这几个路口时，都知道圆形绿灯是可以左转的了吧。不管红绿灯的实像要怎么设置，最重要的目的还是要提升路口的安全以及行车效率，所以说让驾驶人看得懂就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还记得小时候看到那些有箭头绿灯的路口时，一直以为说只亮直行跟右转箭头的时候是可以左转的，毕竟亮红灯跟右转箭头的时候代表的是只能右转，亮红灯以及左转箭头的时候代表的是只能左转。那这样子的话，没有亮任何红灯的箭头，不就代表说其他方向也是可以走的吗？不晓得大家还有看过哪些奇特的红绿灯呢？欢迎在留言区分享，让所有人知道。最后也别忘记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并且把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朋友知道这些看起来很奇怪的红绿灯。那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